今天的6秒让你笑，来看到很多宝宝都会跟爸爸妈妈一起睡。不过呢，在网络上这个影片里，这个爸爸呢睡觉不停的打呼，结果宝宝被吓到了。 本来是父子温馨睡觉的画面，没有想到爸爸这个呼声，简直就是晴天霹雳呀！从来没有听过打呼的宝宝，好惊恐，以为是有怪物跑来了。别怕别怕，一回生二回熟，以后多跟爸爸睡个几天就不怕了。记者吴庆江主翔台北报道。